OK，今天我们来介绍这个咖啡机。OK，咖啡机，它叫 Star Eso，OK，Star Eso，然后它是获得这个德国 Red Dot Awards winner 啦。So 我们今天来开箱一下，我们打开它。OK， 这个是 Star Eso， 然后它这里写什么呢？All small one coffee maker， 就是它一个很小个的 coffee maker，OK。然后呢，它的 spec 啊，它的 spec 是 OK，working pressure 是在15到28，OK， 然后 coffee capacity 是10个 gram，OK，water capacity 是100个 ml，and net 480 gram， 然后是720咯。然后这个东西美的的是stainless steel 304的 ，OK。然后这些应该看到是 silicon 哦，还有 double glass 哦，还有 PA66哦。OK， 这是什么 trademark？trademark 是它的Star Eso 是有一个注册啦，商标注册啊。这个是哪里的 ？OK， 这个是它公司的，大家可以自己去找一下。哇，是这样子的，它是这样开的哈。哇，这样子开的，哇，好厉害的。哇，这是粉色的，粉色为什么会粉色？在这里有一个标记是粉色的哈。我们放在旁边。哇，还有一本厚厚的说明书，好像简簿这样子的。有中文，有英文。我们看看中文的哈，还有日文，这是中文。这是不是什么鬼文？中文是 CN 哈。这个是什么呢？还有按钮上盖、水箱、粉杯、下盖、杯座、上盖、咖啡的杯，然后是杯座 ，OK。还有韩文，我们就学一下它怎样做哈。我这个放在这边哈，然后我们学一下哈。我们看一下实体是怎样的呢？这个是什么？这是清理的哈，这个我不懂哎。还有一个塑胶的嘞，我们等下看一下哈。Random gift inside from Star Eso Best Wish， 有 free gift 是吧？还是什么？不懂嘞，我们看一下就知道了。我真的是小个哈，这么小个，看我一个手可以拿完。看，这么小个，我想看它是什么 gift 的。哇塞，还有那个杯子，那个 gift 就是一个杯子啊。这个杯子这里有一个了哈，这种都是盒子了 ，OK， 我们放在一边，放在这边哈 ，OK。
OK， 今天我准备了糖是A 顿的 OK， 还有我准备了沙巴的咖啡粉。我特地为了这个东西，我去买咖啡豆，然后我叫沙巴把磨成粉了 ，OK， 磨成粉了。这一包马币是40块啦，沙巴的，我已经把我磨成粉了，等一下啊，给它打光，哦，香啊。OK， 可以打光，好像泥土这样，这是咖啡粉来的 OK， 那我们关一下 ，OK， 我们。然后我准备了，因为我是在楼上，不是在厨房。这是一个不倒杯，也是一个保温杯啦，保温瓶，有400 ml， 很热的，水是很热的哈。这是一个什么？哇，很烧。烧烧的水，对，我们盖它先。这是一个不倒杯，不倒杯怎样方式呢？只要可以看它。我们就放上去，放上去是打不掉的 ，OK， 不会掉的，是一个不倒杯，是一个很好的东西哈。OK， 我们打开这个来看一下，到底是怎样呢？哇，这是勺子啊，是来舀那个咖啡的是吗？我们看看说明书是这样写的哈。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Espresso 制作方法。OK， 第一步，向粉杯内装填7到10克的咖啡粉，7到10克。OK， 就是用这个勺子装7到10克的，去到这个铁的，粉杯，这个叫粉杯。OK， 粉杯，我们把粉杯出来先。我怎么拿呢？因为是第一次用哈，给我点时间，给我点时间。那怎么拿呢？这个拿出来了。哦，这个是这个，应该是这里要转一下的。哦，那这个也分开的。OK， 我这个转起来。哦，这个就是粉，好，打灯。那我们打灯一下，看看里面是什么。这样子的东西哈，这个是叫粉杯。OK， 这个是这样装回去啊，这样子哈，粉杯。我们拿一勺子，这个哈，
哇，很香啊，这个咖啡。对，从这里拿的哈，从这里咖啡拿出来的哈，这个咖啡，然后我们改价钱，我们打资本，是吧？嗯，对，倒进去先。哎呦，啊，打洒了，然后要压干净，压平。哦，这里要打整理了，这个不失不力，没关系，失败是成功之母。好了，来来，对，第二步要装好，是不是？装好，先放回底部，这样，放回底部，我们再压一下哈，给它压一下，压美美。嗯，装好了，装去底部，还是要装去底部，因为你都紧张了是吧？哦，装了啊。OK，压紧了，哇，香啊！压紧了哈，放去底部，OK，装好了，我们倒热水，我们倒热水，OK，这是我该准备的，我们倒热水，OK，热水要倒多少呢？我们再看一下哈，到50到80 ml，然后85度。我不管了，我就倒满它就是了。我也不知道倒到哪里去哈。我这里有写的，哦，有看到吗？有记号的呢。哦，有记号的，这倒到那个线就是80 ml 的，对，80 ml。我们是到50到80 ml 之间，如果你要喝浓的，就是50了；如果是你要喝淡的，就80了。我们倒一下就是了，倒一下。这个不倒杯也是好的，还有一个嘴可以给你这样倒，啊，这啥？我们这样倒，这是可以看到的，是不是？是不是一个很好的东西？哦，好像是超过了，50没有到。我现在有。给了，我们超过50就可以了。我们放这先，把热水盖好，危险。哦，把上面盖上，上面盖上。哦，盖好，这是杯，应该是新的哈，新的就是有了哈。OK，不对的哈，我再 check 一下哈。OK，闻，是没有闻，OK，热热的感觉。我们这里
OK， 哇 ，OK， 那怎样压呢？4号第4步 ，OK， 就这样压吧。哇，哦，还有气声音诶，听到吗？气的声音 ，OK， 我们压啊 ，OK， 要看好那个杯子的水哈。好，我们拿起来，对，我压，我拿起来不要看了。这个是在增加这个 pressure， 哇，越来越紧了，很紧哦，从外面水出来了，很紧哦。有水了，你看，它是一个类似有泡沫的咖啡。这个我弄低一点给你们看。哦，很紧啊，紧了把快。好像弯了，应该是弯了。没有反应了这里。OK， 它是有粉的，它是有粉的，看吗？有粉的，是热的哈。OK， 那我们这个已经好了，这我们来看一下哈。怕等下湿了哈。香浓的咖啡已经好了。就这么少罢了。我看一下还有没有水啊？哇，有气了原来，我水都给压完了，难怪是没有气的。这一杯咖啡只有50到80 ml。OK， 这杯咖啡，沙巴那里要50块啊，所以我直接喝了。我试一下哈，因为这个是原味的，应该是很苦的，很香。很苦啊，真的很苦。我们放这个西北苦。我们放麦当劳的 brown sugar， 放完吧，太苦了。如果是你有牛奶的话是更好咯，可以来拉成一个牛奶的牛奶的形状咯。所以我今天没有买到鲜奶，我有粉，可是粉的话就没有意思了，我就这样子喝吧。哇，浓浓的咖啡香，不是稻香，是咖啡香。不是奶香，是咖啡香，是真的很浓啊。如果你喜欢喝咖啡的人，有了这个机器，既能享受挤压咖啡的过程，也能喝到一个15巴的。要喝咖啡就要喝15巴的咖啡。今天的讲解到此为止。
新的介绍也到此为止。这个就是我们的咖啡，这个咖啡啊，一样的咖啡杯，这里有制作过程，还有它的 menu 要怎样做卡布奇诺，这里也是有教你怎样做卡布奇诺。爱就像卡布奇诺，这个是卡布奇诺的制作方法，要奶泡，要有奶，放奶。这盖我做的是一杯硕就是苦的咖啡。这是新力冰什么鬼？什么新力美式拉蒂也是有。OK， 还有教你怎样洗 ，OK。还有教你这个就是来给你洗的无死角，无死角清洁。还有一个注意咯，15吧哈，水箱是80ml，盖我这个是50ml，要喝这就是本质了，要喝就是要喝15吧的咖啡，今天到此为止，谢谢观看。如果有疑问的话，大家可以来 #TVI 我的 Facebook 问我详情咯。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 谢谢你。今天讲解就到此为止了，拜拜。